这个位置不亮了，然后这个梯子够不到。接着一个网单，老板出资450，就是上面中间的位置有暗区。我个人的判断是里面的导线有断的，才会导致有暗区。之前也有修过类似的故障，没有维修过的还是建议从电源或开关电源开始入手。坏了，够不到，弹出来的这个平台上面有一个检修的地方，还差1米呢，怎么办？然后问了一下老板，老板说找叉车可以。老板做事很敞亮，但是如果不是上面坏掉了，我该怎么面对老板呢？不入正题，说干就干。哦，你看在这下边，我看上面。好了。这样我们把暗区的地方扎带全部剪断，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这里线烧断了，不知道这是高压是低压的。哦，12伏的 DC 12伏，线在这里断了，线可能太紧了，接一下。好了。
了，没问题了。它这个断的原因就是太紧了，原来在这里有接头。你看这个线这么紧吗？还行，这个有点空间了，这线太紧了。啊？下来是吧？啊，行了，弄好了。